了门，关了窗，熄了灯，死呀死呀，不离离尽。你这干嘛呀？大白天的乱吼乱叫的。哎呀，我在给你唱歌呢嘛，你看你这个人一点不懂得浪漫呢。虽然我知道唱的难听吧，但是我是鼓足勇气才来的呀。就像我对你的感情热烈又直接。你以为你唱首跑调的歌我就能回心转意啊？我们之间的问题没那么简单。我知道我们之间就是有很多的问题，但是只要你给我一次机会，我就会把所有的问题都解决掉。就是自从咱俩分开以后吧，我才意识到你对我有多重要。以前吧，总把你的话就是当成耳旁风，但是你放心，现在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姑娘，这个小伙子有诚意的嘛，还不骗嘛，你都答应嘛。哎呦大妈，你是不知道我们之间的事儿。哎大妈，你说的对，我以前就是糊涂蛋，现在我要把我爱的人给他追回来。你说你知道错了，来，那你说说你错哪了。我错在我不该和你离婚。于哥，你别走，我跟你开玩笑的。我发现你这么些年还是这个样子，遇到问题不解决，只知道逃避。哎，不是，我现在真的变了，我也意识到问题在哪了。你说。其实这些年我也反思了很多，我得跟你说对不起。就这些年也是苦了你了，我之前就是太幼稚了，从你嫁过来以后吧，我们有矛盾，我从来没有站在你的角度去考虑问题，还有就是一产生矛盾我不解决问题，总是在逃避，没有一点责任心。但其实我跟你说，我那不是逃避，我只是不想放大矛盾。那你不如直接说我不讲道理。没有，我是在说我的问题，你看你怎么又扯到你身上去了。你说这话就是这意思。哎呀，怎么越讲越乱了，算了、之前事就不要再提了好吧，反正我这次回来我就是为了和你复婚，我可是抱着100%的决心啊。你要是不相信，你就看我行动，你给我一个月的时间，我一定能打动你，让你回心转意。随便你。你等等我呀，你看你背这么大背篓啊，还跑得飞快，我来帮帮你啊。不用。哎呦，怎么了？啊，有点疼。哪里疼？脚。我看看。都红了。哎呀，这旁边也没人，要不然我扶你先站起来，我背着你下去看看。可是这背篓咋办？哎，背篓先放这吧，你这人重要还是背篓重要啊？走吧，快别废话了。没想到这些年你还胖了不少。你行不行？你不行的话，我下来慢慢走。你快闭嘴吧，这么多年了还这么爱逞强。哎，那个大夫，你看一下他的脚，他刚才下山的时候不小心扭伤了。行，让我看看。这哪一块？这应该是这块吧，这块。哎呀，红了。有点肿呀。这痛不痛？这不痛。这边是吧？这也不痛。这上面对，这块肿是吧？对，这块肿的。这个大夫，这个严重不严重？有没有伤到骨头啊？应该没伤到骨头。你要疼得很的话，去拍个片吧。好，应该问题不大。问题不大啊，行，先擦点药吧。擦点药，行，那你给开个药吧。好，谢谢啊。先擦点这个吧。好的，擦一下，行，到下午看看好点没有。好，那谢谢大夫。没事，来上来吧。哎呀，不用了，我现在都不疼了，都背了我走十几里了，你自己慢慢走就行。哎，你怎么这么废话啊？赶紧上来。记得，结婚那会儿，你背我背一会儿都喘不行，现在这么些年，我看你力气倒是见长。明哥，我都说了，我这些年变化很大，这只是一小部分。
今天谢谢你啊，都老夫老妻了，说这话干啥？什么老夫老妻？钱不好吗？快别说话了，赶紧把鞋脱了，我给你上药。不用，我自己就行。别婆婆妈妈了。锁了门，关了窗，熄了灯，闭了眼，什么着走掉？看不见，听不着，想不成，摸不到，两个人的依靠。一个人一直够一杯酒一夜，一下子变老，爱怎么能消失掉？